为着来鸟厝美国土，为民众是摆上两三处民间乡属天宫的元宵活动，持续着真侪信众的欢迎，嘛外地民众特别来庙里排队鸟厝。好厉害哦！啊，就带小孩子出来走走啊，来这里会民膏啊。因为他们每年都是有举办这种活动啊，可以吃饼干啦。你想啊，农历正月十六号哈，嘛是咱昨吼元宵节拜拜了后吼，今仔日吼，到这个往来所以及咱这个元宵米糕头吼，分享给全国的信众吼，大家来享用吼。啊，真感谢十方善神吼，对寿天宫长期以来的支持啦吼。为庙埕来个庙外，将近有一公里长的队伍，场面会当讲是真壮观。庙方也表示，这11899台斤的大米糕头，总共分作5万外份，在今仔日的专属提供给信众，已经附近学校来享用。那来自有来自很台北、高雄，那有一些东部更远的地方，哦，甚至有国外回来的台商也都来，哦，我们在我们的农历元月十六号都来我们的咱寿天宫，哦，来啊，咱地下宫来请这个米糕头吃平安哈，哦，我们寿天宫也有哦准备了精致的一个花灯展哈，哦，也可以来我们寿天宫这边，除了可以吃平安米糕头之外，那也可以猜灯谜、赏花灯。主办单位也表示，从今天开始，一直到旧历正月底，游客当地暗时来欣赏美丽的花灯，参与传统的元宵活动。记者陈伟雄采访报道。